一集第二季呢，最有杀伤力的电动车来了，爱大这一台真的是让很多的这个竞争对手真的错了一蛋吗？你说哪一台？当然是这台。哦，为什么？因为它是 Toyota， 是在台湾人消费者心中会觉得说是汽车龙头嘛，对不对？对，没错。嗯，所以你认为这两台最有杀伤力的会是 bZ4X？ 以量来说 ，maybe 量是这个还没开卖，你怎么知道它会卖得好呢？它 Toyota 不是大家都这样讲，所以大家期待预估它应该就是要有一个好的量吗？嗯，其实我觉得倒不尽然呢、欸，因为这是电动车，对对对，不是说 Toyota 卖不好，而是说我觉得电动车在台湾的市场上面，它有一定程度的一个这个拥护者。嗯，那当然呢、啊，很多买电动车的人是好玩，要尝鲜，尝鲜，对，抢快，甚至是觉得很潮。嗯，很潮。那当然，以现在的这个模组来看呢、啊，你看电动车的设计是不是都非常的特别？对，包含的 EV6 好了，这个外形非常的独特，有一种仿生的概念。那么如果你看到他的同门师兄弟是这个 Ioniq 5，那就好像这个 Minecraft 里面走出来的一台设计的一台车子一样。嗯，所以啊，你可以看到关于你很期待的这一部 Toyota 的 bZ4X。它的车身外观设计，你有没有发觉，也是非常的前卫，充满了这种刚硬的线条，甚至有一种侵略性很强的感受。对啊，对不对？有颠覆以往大家对 Toyota 的感觉。没错，那当然呢、啊，我个人其实也认为哦，在这种传统车厂所推出的电动车里面呢、啊、，Toyota 的 bZ4X 会有非常不错的一个销售展现呐、啊。嗯。好到什么程度我们不知道，但是起码我认为会比其他传统车厂的一般入门级的电动车来说会好的很多。嗯，为什么？就像这个冠宇你说的 ，Toyota 第一个它本来就很值得信赖嘛。对。然后第二个它的这个行销据点多。对，据点也多。那再来，我觉得啦，休旅车这样子尺码的休旅车，这样子高度的休旅车，事实上是。广泛的容易被市场所接受、oh. 而且电动车其实是非常适合用休旅车的形式来呈现，为什么？嗯，因为它的电池平布在那个底盘下面啊，对，它可以拥有很好的一个平整化的底盘，平整化的车室地板，嗯啊，因为电动车本来就高嘛，对，电动车高的状况之下需要更稳的这一个。电池放在下面，让重心压低，行驶比传统的 SUV 还要来更稳之外呢，电动车电池放在休旅车的底板，它基本上不影响车室内乘坐的一个舒适程度。对，虽然我们看到 IKEA 的 EV6 来说，它是属于跨界的概念，对，轴距很长，后座空间、膝部空间很棒，可是呢，它的脚会处于一个什么比较弓起来的状态，就是也就是说，你看啊，如果以这一台车来说。电池布在这个底板上面，哦，所以它就牺牲掉了一些那个，就是小腿的长度的那个。因为毕竟它是所谓的 cross， 它并没有像 bZ4X 有这么高的一个这个车室的空间。嗯、这一点呢、啊，是我觉得，哎，真正去到展示间坐进这个车子里面体验完的消费者会发觉，比较有感觉的。阿内瓦贝电动车爱贝 SUV 哦。啊，那起码这个入门的价小来讲吼，会当算呢，纯 bZ4X， 也就是 Toyota 这个 ETNGA 底盘架构之下 ，bZ 子品牌电动车的第一辆车。嗯、所以冠宇，你看好它是正确的。对，我只是觉得它因为是 Toyota， 纯粹是 Toyota 而已。好，谢谢爱大。好，我们大家都很期待 Toyota 的 bZ4X， 可是呢，我们看到在和泰臻下面呢，还有另外一个品牌就是 Lexus， 那 Lexus 的 RZ4501。也即将要跟大家见面了，是不是子熙？其实艾拉刚刚讲 bZ4X 啊，我们台湾大概五月中就会见得到了。嗯，所以呢，以同集团来讲，一样是 ETNGA 平台，然后有相近的一个动力模组 ，Lexus 的 RZ4501 一定是大家觉得，哎、欸，你这一台都出了，另一台应该马上也要出来才对了。那其实它有非常多的数据，其实还没有公布给大家知道，包含像是。最重要的续航力、马力等等。那虽然呢，它跟 bZ4X 一样是采用71.4千瓦小时的电池模组。那 bZ4X 目前预估的续航力大概会
可以将近要到500公里左右，所以我认为RZ 4501不论在马力或是续航力上面，因为品牌位阶不一样嘛，所以基本上不太可能会输，只是呢整台车的定位跟售价可能会是作为这个品牌第一款纯电动车型，因为毕竟 UX 310不算是一台打量开出生就对，真的是电动车的一个产品哦。那 RE 4501呢有几个比较大的特色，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基本上它的尺码定位啊，大概会在 NS 跟 RX 中间，也就是说它的平台的尺码已经比 NX 还要再更大上一号了，但是它的身形是比较跑旅一点点的，所以乘坐空间可能没有 RX 那么的大。那毕竟以电动车来说呢，它有非常多的比如说内燃机的空间，像是有点像 IONIQ 5那样，它把前后悬拉得很短，把空间全部都留给车舱，我觉得这个是可以蛮值得期待一个地方。但比较重要的点是呢，前后轴各有一具马达，所以呢它有 Direct 4的四轮驱动系统，那这个系统呢它可以自动调配你在加速减速过弯可以前驱，可以后驱，可以四轮驱动，可以算是非常的先进啦。那另外呢，丰田原厂是有直接强调，这款车虽然我们第一台就要做休旅车，但是可以跟大家确保，我们这台是有乐趣、有运动化的豪华 SUV。所以几个点加起来，你会觉得跟其他的豪华品牌，不管宾士、BMW， 比较在电动车初期的操作来讲，我觉得算不太一样。严格说起来，我觉得每一个产品它的区隔分布啊，你要便宜的，以这个品牌里面来讲，比较便宜的休旅车，比较贵的豪华的旗舰的，你感觉上燃油车都买得到了，就 Lexus 所有的休旅车阵线很满嘛。那你今天会想要买这个品牌的电动车，无非就是我要有跟讲直接点，我要跟 Toyota 一样的妥善率。所以你的 ETNG 平台或者是你的动力系统用相近的可能没有关系，但是内装的豪华度，以及在车型的造型设计上很前卫，跟现在的这些概念车基本上长得一模一样，我觉得这个是 Lexus 在做电动车上面很大的优势啊。那我觉得台湾应该今年有机会啦，可能第三季吧，就是比 BD4X 再晚个几个月，可能就会在电投啦，或是台湾的网络上有一些资讯露出。了解，所以今年的重量级 Lexus 的话，应该就是 RX 的部分哈。豪华品牌除了看到 RX 的电动车即将和大家见面了之外，我们再来关注一下，在豪华品牌还有其他哪些电动车值得大家关注的呢？乃哥，没错，我们刚刚从这个比较大众化的。Toyota 这些，然后慢慢到 Lexus， 我们来看，在高阶电动车来说的话，不外乎从以前的 Tesla Model S， 好，或 Taycan 这些，奥迪的 A 一创，这些品牌在占有。那你说这个双 B 怎么可能不说话呢？是的，来了，台湾这些用香槟漱口的人们，现在有新的电动车可以选了。第二季BMW iX M60就要来台湾了。你来看I 我们都知道，就是BMW 的电气化的车型 ，X 豪华休旅车 ，M 是什么？性能表彰60呢？600万？不是，就代表它的性能突出，它的性能是来到多少？你知道吗？619匹。但是这一台呢，是在 BMW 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台车，是为什么？它的扭力超过1100牛顿米，是首度突破1000牛顿米的这个 BMW 的试售车，当然它是用电动来做的，然后它是双马达，所以它的中效是619匹，可以达到这么大的这一个马力呢，我们就知道它的电池你这600万是花在哪里？620万现在预售价620万是花在哪里？你知道吗？大概电池就占了一半，因为它用了大概111.5kW时的电池，对，这个电池非常的大，可是放在这样的性能猛兽上面呢，它的续航力大概在500多公里，其实对很多这个多金的买家来说应该也够，因为我要享受性能，加速3.8秒，所以享受性能没有再 在乎续航里程，对啦，3.8秒。快这么大一台车对不对？扭力真的是太恐怖了，你刚才讲。但是我觉得 BMW 最重要的，不管它的设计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大的这个鼻孔，当然它已经封起来了，对，而且它会自己修复对鼻孔，这个都是科技的展示。除了电池花钱之外其实它在里面有很多的科技。我觉得值得一提的是 ，BMW 对性能的要求从来没有妥协过，所以这台车我觉得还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它也这个 SUV 的这个形
形式出来之后呢，它在这个底盘上我觉得琢磨很多。比如说它在时速60以内的时候，它的前后轴是反向的，让你更加灵活，对不对？60公里以上它会变同向，会让你什么操控更加的稳定。还有四支气压平悬吊啊，你坐上去之后，不管你的载重配重怎么样，它永远保持水平。啊、嗯哦，那这个，所以我在说 ，B N W 在做这台车的时候，它有把中除了我马力要强要大，我把这个科技舒适性全部放上去，外面的这个设计、大家显而易见。那一般来说的话，它的最大的竞争对手是什么？宾士嘛，是的，所以宾士也来了。宾士来了，宾士我们知道 EQ 系列其实推了很多的车系，但是它的旗舰终于要出来了。其实这台车大概在去年的时候，其实就国外就已经可以下定。那我记得我朋友那时候在网站看一看看，说随便勾一勾都要破千万，破千万台币。它现在在台湾上市啊，预计5月啊。可以预购跟开卖跟交车，但它现在这个预购价格已经出来了，500多万起。对对对，为什么？因为它有两个，它有 AMG 嘛的53的这个车型。那你想想看啊、哦，大概500多万到800多万，但是我们去看它这个 AMG 的版本，首部它也是一个首部哦。你看你这个是BMW 首部推。超过这个1000牛顿米的这一个车型，我这个也是首部挂上 AMG 的电动车，对，所以它的设计是什么呢？跑房车，哦，跟这个 SUV 是不一样哦。跑房车，你注意看，其实你一乍看就知道，哎，它就是一个很标准的工型。我第一次看到这台车，我就说它一定是强调很强烈的风阻系数，是，果然不出我所料，0.2 CD 值。对，是目前量产车里面最厉害的。对啊，这个完全的工字，然后这个你看它的手把都是内就平面式的，是的，就是缩进去的。这样子来看的话，它的风阻系数表现很好。但是我也觉得奇怪，如果你要做 AMG， 我们就要有很夸张的一些套件嘛，它势必会把风阻系数破坏掉，就变0.23。哎，对，你知道这前面是对这个只有水箱护罩嘛，对不对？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其实我觉得在电动车来说比较不需要这个，因为以前。我们是因为超跑，你需要夸张的空力套件，是因为我车很轻，高速的时候我需要很重的下压力，对，去维持它稳定性。那电动车随便就这台，我不用看数据都知道，肯定超过2吨，对不对？那它用的电池呢，大概是108kW，因为这要特别讲，为什么？我觉得宾士在 EQ 系列非常厉害的地方是它的续航力很可怕。它的这个450 Plus 的话，只有单颗马达，它的续航力可以到多少？770，台湾测定800多公里。对 ，WLTP 是770，台湾的这个能耗设定是800多公里。嗯，哇，那看起来的话，这个兔台湾从南到北是绰绰有余，是的，对不对？好，除了这个之外，我觉得它跟BMW 比较强调不一样的是，我觉得它是在豪华的内装的舒适性。嗯，因为它呢。有说它的整个环舱座舱里面的屏幕啊、哦，加总起来56寸，哇！我觉得现在这跟豪宅一样，在比电视机尺寸，你知道吗？里面它是当然好几块啦，但是总加起来我56寸。对，它就是14.1公分，说目前量产车里面最大的荧幕。哎，对，所以啊，我就说在这一个这个军备竞赛之中，我不知道为什么以后会不会开这个车的那个驾驶啊。会瞎掉，都是荧幕。我们看手机可能都很累了，也不会。现在我们不是都荧幕越买越大，手机也要越买越大。对对，越来越大。可是你开车一直在看，然后车子是震动的嘛。我们小时候老师都告诉我说，在车上不要读书，所以我就听老师，我连不在车上也不读书。可是你在车上一直震动，那个屏幕56寸一直照你眼睛。可是问题是，那个副驾驶座它的那个荧幕是副驾驶座看，你驾驶座看还会，所以老板瞎掉没关系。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啊，在高阶的未来高阶的车上，内部的陈设会是火力展现的一个部分，因为在动力上面，它的 AMG 其实跟 M60 几乎快一模一样，它的续航力也从800多降到这个所谓的500多，啊，马力输出加速数字都差不多，所以你只能比拼在哪里。外观跟内装是没错。好，双 B 之战呢，从传统的这个内燃机引擎的这个市场呢，一直打，现在打到了电动车。
不知道大家苏雅姐安坐哈，我们刚才看到了宾士跟这个 BMW 都有推出一些新的电动车，但是呢 EQS 对上的呢，当然就是接下来 BMW 绝对不会让它的 i7。那这个 i7 有什么样子的特色？目前我们好像得到资讯还蛮少的。对，现在我们还是得到的是在国外那边媒体就他们自己官方其实有大概透露出一点点的讯息，比如说那个照片啊，它就是大概用轮廓出来而已，然后规格其实也没有跟你讲太多。是的。但是其实这些都是我们外媒在进行一些猜测，我们看到的一些照片，因为伪装不管是影片，其实伪装的程度其实都还蛮高的哈。那其实 BMW 因为刚刚乃哥介绍的是 EQS 嘛，那虽然说 EQS 它是一个豪华旗舰的一个设定，但是 BMW 它为了要让这个双 B 之争一定要有一个对等的这个对比嘛，所以它当然也要推出这个 i7 的这个车型，就是我们知道的算是纯电动的豪华旗舰房车。那 BMW 他们特别针对 i7 这台车，他又有话讲了。然后说他们这一台 i7 呢，将会是全球第一部量产的电动豪华房车。哎，讲到这个，会不会有人会有疑问，就是说，哎，可是 EQS 不是比较早吗？对啊。哎，这时候 BMW 他又有话讲了。他说呢，严格来讲 ，EQS 呢，它是一个 four-door coupe， 而且是掀背的造型，所以它后行李箱打开来的话呢，它的后挡风玻璃是跟着一起掀上来的，所以它并不算是传统的房车，所以我们的 i7 会是一部正统的就是纯电的豪华大型房车，就是给后座买家买的。对，所以他说他们是第一部是这个原因的，所以他先把就是 EQS 这个稍微打脸了一下下哈，好，然后当然我们都知道刚刚那个爱大其实他们都有提到哈，然后乃哥也有提到，他说未来的一个内装的铺陈科技呢，确实是会各品牌在电动车上面火力展现的一个项目。那他在后座部分呢，他也会配置一具三十一寸的这个大型的荧幕，31寸，当然，31寸已经是比一般人的电脑荧幕还要来的大了。是啊，而且在后座哎。对对对对，然后而且它还是大家可能都知道，现在解析度可能是HD 啊。2K 啊，4K， 它是31寸，而且它还8K 的曲面荧幕。对，好，那科技是越来越多，真的太移花了。这当然知道，我们要看荧幕会伤眼睛，但是它解析度好的时候，可能会稍微让那个伤害减低一点点哦。然后当然也是要配上 iDrive 8的这个整个系统哦。然后在动力方面呢，它刚刚EQS 它是大概是110几千瓦小时的，它会配上120千瓦小时的这个电池的容量，那续航力呢，基本上是700公里以上。好像说这些都是他们目前规划的一个初步的数据哦。它最大马力也是来到740匹，会非常非常的惊人。但是之后那些4月中旬的左右呢，其实他们会在官方呢会有一个明确的公布，而且呢除了 i7 之外呢，连新世代的 G70 的7系列也要准备在那个时候呢跟大家见面公布的发表哦。